馆、饭店、超市和食品加工厂使用。这是我公司生产的 YQ260落地式全自动切片机。该机结构简单，操作简便，移动使用方便，易于清理维修。机器采用刀轴转动和送肉传动，分别由单独电机驱动的双电机工作模式，功率强劲，切片效率高。载肉台可同时放2卷肉，加工能力更强。该机主要用于大型超市、副食商场、熟肉制品加工厂的切片工作。QRL 系列立式涮羊肉自动切片机是我公司进给机构、切肉机构、传动折肉机构、主传动机构电气系统组成，原理先进，结构新颖。刀片加有震刀装置，震刀盒上装有铜网，可减少与立柱的摩擦阻力，延长机器寿命。该机外形美观，性能稳定，操作简便，移动方便，是切制涮羊肉片最理想的机器。本产品主要用来将一定规格的冷冻肉坯切成肉片，可大量切制涮羊肉片、肥牛、鱼片、龙虾片等片状食品。机器采用传送带进肉出肉，从进肉开始，经过刀切到送出肉片，全过程实现自动化控制。切肉时模拟手工切肉动作，切出的肉片平整光滑，厚薄均匀，外形美观，排列整齐。本产品在东来顺企业集团中的占有率达100%。这是我公司推出的 YQ2-200-A 鲜肉自动切片机，它是 YQ2 系列切片机中的一种新机型，具有体积小、适用范围广、加工能力强、便于拆卸、清洗等特点。它的独特之处在于用压肉滚压紧肉之后，机器采用强制进给方式送肉，不易出现打滑现象。机器的操作简单，运行平稳，特别适用于切制鲜肉片、百叶及其他片状食品。切制的肉片厚薄均匀一致，切制断面平滑，是餐馆、大型超市、肉制品加工厂、烤肉馆等良好的选择。我公司最新推出的 YZP-35 数控自动叠分切片机，它在国内同行业中属首创。该机由一个单电机台式切片机和传送台组成，结构紧凑，性能优良，安全卫生。机器特别设计了一个机械手，可将切出的片状物托起再拨下，使片状食品摆放整齐规则。机器的传送带采用步进电机控制，通过传送带进给的距离变化，可对切出的片状食品进行堆叠和搭叠分份，每份片数和每份间的距离以及每片厚度可以调节，且操作十分简便。该机器可与真空包装机组成生产线使用，适用于熟肉制品加工厂、超市、食堂、饭店等行业。这是我公司最新研制的 YGQ300 型数控高速切片机，外形简洁，整体为不锈钢外壳设计，易清理，符合国家食品卫生标准。该机使用数字4伏系统控制技术和变频控制技术，采用彩色触摸屏操作，为国内首创。开机后，机器电控系统首先进行自动自检，推料架自行运动至初始位置。机器设有自动保护安全装置，掀开前盖或后盖，系统将自动停止机器运作并报警，更好地保证了操作人员的安全。该机操作轻松快捷，触摸彩色屏上的软触摸键就可轻松调节切片速度和厚度以及切片片数，且可调整范围宽广，加工能力强大，运行平稳可靠。此机器还可预存5个操作程序，调用预设程序切肉，可使操作更简便，效率更高，特别适用于大型肉制品加工厂使用。